厉害的咳嗽呢，教您一招来调理。如果你咳嗽反反复复，还分不清自己是什么咳嗽的，那这一招一定要记好了。有的人白天不咳，但是一到晚上就咳得停不下来，影响睡眠，于是呢胡乱买了一大堆的止咳药，但是呢咳嗽反复不见好。中医认为治咳先治痰，治痰先下气，可以试一试姜胆咳喘片，能够止咳平喘、祛风化痰。其中呢，地龙能够清肺平喘，陈皮能够健脾化痰，干姜温中散寒。不管你是感冒后的咳嗽，又或是慢性支气管炎、支气管哮喘引起的长期咳嗽，都可以用到它。您记住了吗？